是九八八。是的，我们是九八八电台的这一个议会还有小潘。那当然了，今天来到这里呢，是因为我们的全球华语歌曲排行榜颁奖典礼将会在十月引爆。我的手里，我的心里，相深相信，爱与爱情，天不相信，在一起出去。如果只能一人一票嘛，对不 对, 对、啊、大家可以上到九八八的网站，然后去投我一票。我的名字是可晴，可以的可，晴天的晴。投了之后你就每天都可以是晴天。 OK， 谢谢，像鼠来宝。谢谢可晴，谢谢谢谢谢谢。上面只有一票，我们希望大家是可以让我是那个踢球的人，因为二十二个人嘛，踢足球是二十。对，然后你就要成为那一个最后 goal 的那一位，对不对？希望是啊，希望是。OK， 好的，谢谢，谢谢，掌声给黄威尔，谢谢。哇哇哦，让我心疼，让我没辙，过去的缺口现在来补的。他们同时的一起入围了我们的大马杰出歌手的，谢谢。互相厮杀的感觉怎么样？很简单啊。其实你有投他一票吗？还没有。你有投他一票吗？可是我即将要投他一票了。哦，越即将。其实我觉得我想他残联的，虽然好像不是我的风格啦，就因为上就是之前他有得过嘛，我们的杰出歌手，那希望他也可以再一次的残联这样。没有，其实我觉得李欣也很努力，就在唱歌这一块下很大的功夫。如果说真的可以把这个奖项就是让他得的话，我一定祝福。我们有请可晴，黄威尔，掌声欢迎可晴，黄威尔。当然还有 The Impresso 的李欣怡以及伍家辉，李宁。当然我们要有请我们两位非常特别的嘉宾 ，Line 的 Connie 和 Brown 一起来为我们一起拍照。